脆脆。来，你来，过来，当别的好走过来。巧克力的。拿一只手套给我。排队大概是25到30分钟。你好。我要一个玉米雪糯米的。好的。果粉呢？我要那个肉松。肉松的。在江汉路时光展览馆旁边，江汉关这里。哎呀妈呀！放一边。你好。要一个南北桑葚的，然后裹那个薄脆。好的。常温大概4到5个小时，还有吗？再一个杨枝甘露的。OK。这个果粉呢？薄脆。好。你好。我要一个杨枝甘露的。好的。然后也是裹那个黄油薄脆。好。杨枝甘露果脆脆。凤梨有的。你好。一个火龙果，一个青桔。火龙果的没有了，姐姐。现在菜单左上角的都有。除了火龙果没有？是的，火龙果下架了，然后草莓的也下架了。我问一下。好。青提的果粉要什么呀？你建议什么？椰蓉或者奥利奥。一样一半是吗？可以啊。椰蓉、奥利奥。他说青桔和草莓没了，换啥？火龙果没了，青提有。说火龙果和草莓没有了。对。换个啥味儿？一个青桔再弄个别的啥味儿？对，青提的是有的。火龙果没得了。嗯。火龙果和草莓没有。对，火龙果和草莓都下架了。你给他选快点。姐姐，要不你来这边选，然后到时候直接跟我说可以吗？等他选好，你直接跟我说，我让他包就行了。你好。要一个茉莉青桔的，然后要一个那个雪糯米的。好的。一个茉莉青提，一个雪糯米，对吧？果粉呢？果粉都分开装，要一个奥利奥，一个黄油薄脆的。2个都这样裹啊？对。奥利奥和薄脆的。巧克力。换巧克力的。巧克力水果是芒果，问他需不需要换？巧克力的水果是芒果，需不需要换？哎，雪糯米。水果是芒果，换不换？还有青提、蜜瓜。我刚买了个青提。那就蜜瓜、蓝莓、桑葚和凤梨。蜜瓜。价格6到15。你好。要一个杨枝。2个一共19。
然后帮我分一下。果粉呢？果粉要黄油火腿。哎呀。